可能南方的阳光照着北方的风，可能时光被吹走，从此无影无踪。可能故事只剩下一个难忘的人，可能在昨夜梦里仍笑得纯真。可能北京的后海许多漂泊的魂，可能成都小酒馆有群孤独的人，可能枕边有微笑才能暖你清晨，可能夜空有流星才能照你前行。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。买的不用洗洁精，头都能下。比如说这个刷碗，绿的蓝的可以擦灶台啊，黄的可以擦家具，它不掉毛，你看干净了吧。可能怀里有一串为你迷茫天的吃饭，吃饭吧，我给你盛点汤啊。啊行，哎，夏天喝的老黄的汤。嗯，给来点醋。嗯，行，一会儿就在那儿。嗯，哎，豆角挺好啊，这拿啥做的？郫县豆瓣和窝窝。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奋斗蓉姐。吃饭了，哎，真香，清新。对，哈尔滨现在刚停着雨，又哗哗的下了一天，不知道晚上能不能出，一会儿阴一会儿晴。昨天下一天，嗯，要是能出就出。嗯，真清香啊。虽然不能蹲大劲儿了，就蹲大劲儿就不好看。哩哩啦啦下了两天了，哈尔滨下的挺大的。包括这两天都有雨啊。你说这豆角，我就怕炖不熟。嗯，实际上熟了，不太熟好吃。嗯，让出来，让上。你说甜的吧，让着呢，没多盐。这豆角好像买好几天了哈。嗯，这是小贝贝。这豆角我去花好像四块钱你买的，在早市。嗯。还是我们回来第一天出早市才买的呢，豆多。那边的窝窝头一苦四甜，可好吃了，香。嗯。明天有雨吗？你看，还有。这两天都有，但不知道是怎么下法。东北我们这夏天就要吃豆角茄子。它夏天的味儿对劲儿，冬天咋的那味儿也对哈。可能西安城墙上有人誓言不分，可能要去到大理才算爱的认真，可能谁说要陪你牵手走完一生，可能笑着流出泪，某天在某时辰。